闪太快了，罚太慢了，那个要闪就闪快一点，然后你开场没准备了，尤其是他拦网之后，大家不要慌，球都不快。对，他无法就是站，他无法暂停然后再继续录，所以我就想说那就全部一起录。所以刚刚那球的话，其实应该不要算罚了，可能刚没准备有一球，然后我以为教练说你看他身上。然后我觉得今天攻击打起来，防守接发的时候再做好一点，接发真的比较不错，这都有。然后我好来，情绪稳定哦，还好，加油！我想要这部分 ，Yes！ 刚好跳8+奖。你现场可以去楼上吗？好，我也觉得我要去楼上，我在这边玩有点。还是我现在去楼上啊？那冠宇，你可以陪他上去了，聊天啦。没关系啦，没关系。太无聊了。我先把这场录完好，我等下去楼上。还有。球怎么了？我刚看到哎，刚刚那球怎么了？哦。稳发，加油！加油！
稳打，稳打。好球！不要抢，我一个。还有，稳哦！能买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，稳接一个。好，稳包，加油！好球！好球！来，水过。冰块拿下。先拿。先下。等下，冠宇准备上场，然后你在补主位，你加油！带他位。现在可以这样换吗？受伤会换吗？问一下。不行，你只能换一个位置，一个人只能打同样一个位置。冠宇先打，关于打篮中，没关系。你就他要拦吗？不要拦，你就不要拦，不要拦我直接跳下来，你就在手上收吊球，带移中位。啊？没有啊。先看几分很棒。你要刚讲这样话。有人去拿了，谢谢。加油！来，8球。加油！好球！好球！发了一下。农妈加油！没了，刚刚用掉了。